书粉专林北好友版主林玉红涉嫌跟前国民党党工许哲斌自导自演揭露进口弹被恐吓案，桃园地检署八号侦查终结，分别依伪造文书诬告恐吓罪嫌起诉两人，并建请法院从重量刑。来听听罪行说明。笔记本电脑带到国外之后，虽然他不带回来，但是他可以透过比如说邮寄给其他他人的方式，朋友的方式，辗转的将笔记本电脑运回这个寄回国内哦。检方怒批两人以不实讯息混淆视听博取同情，还用 VPN 软体跳板到境外 IP 规避查缉，严重影响社会安宁。检警锲而不舍追查，也调阅出林玉红出境是用国际邮包资料，发现他确实将笔电带出国，返台前用国际邮包的方式将笔电寄回台湾，由朋友收件。检警也查扣了这个笔电邮包，发现还未拆开，也发现林玉红早一步将电脑格式化，删除相关资料。检察官认为林玉红、许哲斌借言论自由之名行破坏言论自由之实，建请法院从重量处适当执行。